火腿午餐肉为什么不能吃？我要不要告诉他，孩子想吃火腿午餐肉了？这样做干净又卫生，还没有科技与狠活。把3肥7瘦的前夹肉剁成细肉末，放盐、胡椒粉、白糖、生抽、蚝油，搅拌均匀。接下来调一个面糊，2两的生粉，适量的葱姜水，1只正经鸡刚下的公鸡蛋，搅拌均匀。再把这个面糊倒在肉馅里，朝着时间的方向搅拌5分钟。然后盘子里刷油，把肉馅铺在里面，用铲子给它压实铺平，包上锡纸。水开后上锅蒸39分钟，放凉后脱模切片，下锅煎一煎会更香。这样做的午餐肉，大人孩子都喜欢吃。算了，我每天教他美食，也不点个关注，我还是不告诉他了。